不是，您先跳那个进去，跳那个。哎呦，那个，哎呦，那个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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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会儿。星机再待一会儿。但他们应该开始找问题了，我估计。您好，请不要挂机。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。通话中。一换一，心满意足，心平气和。Hello。你好。魏大勋，卡巴迪。回答正确。好轻松啊，这个游戏。好像没分咋办呀？我们一个题没答呢。那我们一直不得分也没用啊。对，蓝队也有分现在。我们也得找别的题。每个塑料袋自然分解需要多少年？这我不用找答案，我知道。塑料袋降解需要200年，我打个电话试试。Hello。每个塑料袋自然分解需要200年。回答正确，加2分。你看，靠的是平时的积累。100多米的垃圾，下面只能等它慢慢自己慢慢的自己上。大概需要多少年？看到是心情复杂，靠的是平时的积累，是吧？都不用找答案，要不然合力绞杀一位，好瞅一眼。刘山大师，一棵树生长40年，是对吧？一棵树生长40年，在楼上，那只有我去找。一棵树生长四十年，能够解决多少碳元素的这个中和的问题？好的，我觉得应该是这样。好的，我去找。或者说能够吸收多少二氧化碳？好的。大概。各位成员请注意，周深、邓恩熙 out。啊？周深、邓恩熙 out。你俩怎么回事？我俩。怎么会这么快？那我们队只剩凯哥了。完了，我们有点难。先能得几分得几分吧。还有郑凯一个人。那我走了。群哥。哎。没人了。倒着跑能有正着跑跑得快吗？没有人了。哎，你快去找题，我可以拖他一会儿。凯哥，等着我 out 你。啥问题我都不知道。化石，哪儿呢？哎，算了，撕吧。不是还有其他问题对不对？对，找没找着啊？撕吧。干嘛？咱俩撕一个吧。你不要，来吧，你不能，你要是以强用强，你看。真死！哎呀！撕来！不然这样我还有点怕了。来！对，这样，石头剪刀布。真石头剪刀布？对，愿赌服输。输的人被撕。对。行。石头剪刀布。认输了，你说的大男子汉嘛，真是的。可以重新开始吗？什么重新开始？不行，你看我们队就剩我一个人了。这样算了，咱俩结盟吧，好吧？真的结盟。
见谁撕谁，好吧？行，见谁撕谁。不是，一三九干。说好了啊！说好了，见谁撕谁。我的题已经被看到了。谁啊？可是他们。对。古生物距今有多少年？古生物到底在哪儿啊？完了，姐，凯哥来了。那他们的被你被他们看，先把他们撕了。各位成员请注意，各位成员请注意，正牌到，正牌到。我本来想跟他亲的，凯哥你别走啊！你损失了一位盟友。你别走，我说咱俩别跟那儿弄，你让我跟我，跟我先把他撕。谁把凯哥撕了？不知道，这肯定是他们俩。哥，吓我一跳，我又找这个板儿。哎呦，吓我一跳，我这怎么都干你呢？我们三个对你一个，现在。就是我们四个了，挺累。这样，那我们公平，就是你们拿一个跟我换。等一下，他们可能有十五分。你们淘汰了几个人？我不知道。你要是这样，你不要我的这个，反正你们也是输，所以你最好跟我换一个。就我们就凭实力。好，咱俩换一换一。行。确定啊？就最后看谁找得快。好。中国古代第五大发明。每天少开一天车，可以减多少千克？自行车、火车、汽车，还听说每天少开，是在这附近吗？汽车多少克？不会在这上面吧？气死了！不在这儿，我去，我感觉我这挺简单的呀。第五代古代低碳环保设施，第五代。中国古代。我怎么又回这儿了呀？低碳杭州，是这儿，在哪？哎，不好意思，要跑起来，不行，争分夺秒。各位成员请注意，距离游戏结束还有最后30秒。找低碳生活吧，应该是。哦，是这儿，生活。不对。这都不动，湿地。低碳科技车，是不是在这儿？哦，中国古代低碳智慧，在这儿。第五代吗？古代是那个第五个。罗同学，打电话吧。怎么导演还占线？喂，导演，被誉为中国古代第五大发明的卓同井低碳环保设施是卓同井。回答正确。宋雨琦 out。 我差2秒啊！我一个人不容易，养活一家三口，真的是。你们总共获得了12分，就差淘汰了两位成员，答出了一题。哎，没事，虽败犹荣。R 旁边怎么应该有点分吧？你在这儿选就没有根据了，就是盲猜了。他角落，我不会把哭脸放这儿吧？不能吧？不能吧？我觉得不能。我们也没什么负担了，我们先来啊。对，怕什么呢？我跟凯哥来啊。你俩这高度合适吗？
合适合适合适，我怕你把它背起来。正合适。哎呦我天！哎呦哎呦，正合适。哎呦我天！咋了？蹲下，我把麦挪一下。你真是不顾他的死活，闪着哥哥的腰了。凯哥，凯哥您悠着点。背对背猜食物，蓝队的第一次挑战，三分钟计时。左，好了没有？我这红的。哦，它是那个。你可以站起来形容。它是有籽儿的啊，有籽儿的葡萄。然后那个大大的，绿绿的，里面是红的，外面是。然后有黑色的籽儿，夏天吃的。西瓜。正确。左，对。哦，过生日时候吃的蛋糕。很快。下一个，凯哥还没消化呢。太惨了，这还能吃？快点。什么东西啊？这还能这样？快点。他是那个，你可以放下。酸的，酸的，山西特产，醋。绿色的蔬菜，绿豆，不是，娃娃菜，菠菜，不是，特别像一棵树，像一棵树，特别像一棵树，树，你想象一下，这个肯定很难看，哦，西兰花，凯哥姿势，大白月亮消灭你，哎，赶紧接近点吃老的。哇，嗯，这没吃出来，我好着急。哦，是什么？很酸，很酸。酸。那个一个黄色的东西，榨出来的一个柠檬。嗯。然后呢？汁儿。不对。啊？啊，汁儿是谁说的？凯哥自己说的。那要回答正确。别吃了，教授。好惨。他都怀疑自己吃的不是柠檬汁。这是什么？哇，这什么？这刺能吃的吗？我先问一下。哦，这个能吃，这个能吃。啊？哦。哎，南方。就是那个小时候有个广告，你知道吧？有个小孩对着碗舔一顿，啊，一顿舔那个。小孩再也坐不住。你没看过呀？这个只有我这个年纪能看过。哦，你没看过是吧？你太小了。我们太古老了，凯哥，这我。你说它的功能？啊，功能啊，就是长头发。长头发？米诺迪尔，米诺迪尔。啊？什么？什么东西啊？什么东西？米诺地尔，一种药。长头不是药，是一种植物。药？不是，是磨出来的。磨出来的。磨出来的。黑芝麻也是磨出来的。黑芝麻，黑芝麻。再一个字儿，胡。哎。哦。这个好吃，多吃点。哦，三角的，三角的，三角的吗？啊，不对吧？什么呀？哦，新疆的放那个锅里的那个大大的啊，不是吗？这叫什么？披萨不是三角的吗？是披萨吗？是披萨。对啊，那是三角的。皮会不会太厚？我没看。披萨应该是圆的。我是接过。你想让它扇形？扇形，这么专业。可以，几块十，很棒很棒。爆米花，翻个字，是一种，
水里的，然后它就会变成软的，是一种食物。软的，现在是硬的，泡在水里，它就变成软的，就可以吃了。主食，这边。哎，你得注意了。我急死了，我给你一张黄牌哦。急死了。冰姐老咳嗽，有很多品牌，什么什么师傅，什么什么方便面。对对对。我的妈，一个方便面。下一点，往下一点。那个吃饭需要用的筷子，这个往下，头往下，脸往下，哎，好了。那个，我的天哪，我的天哪，太多了。调料里面的一个姜蒜，巨咸，盐，对。哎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这什么？你再感受一下呢。这不是什么？忘记 ，pass pass。你来了，小刚，我真不想，我来，我来，我来。嗯？我要救他，没毛病。闭破那个上完厕所拿什么擦？草纸。草纸？你是古代？我纸巾，纸巾。我。完了，我今天有食物辨别障碍，你来吧。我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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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来。哇，这个好吃，好好吃死了！一种小时候吃的一种零食，薯片，两个字，薯片。第一个字呢，音后面是什么？明天，元音的音，元音的音。哇，你这好难啊，这叔叔，越发越难了。还要第一个字，透明的东西，软软的，然后再一个。他想说英国，英国太难了，还得知道人生没有这么难吧，姐姐。往下，往下，往下，往下。我知道了，什么？那个甜的，两个字儿，白的有点大，糖豆。一对了一个字，第一个字放第二个，然后是热的反义词，右的反义词左。热，我好热，热冷糖，凉糖。你们俩的组词都好生僻呀、啊。冷糖。我叫啥？冰糖。你们俩的组词思路好生僻呀、啊，知道吗？哪有人会听？谁会想到因果、啊？你加一个因什么关系，也可能会有因果关系。晨哥和真源一共猜出了六题，你先来吧。你第二，我今天幸运了一天，如果再这把没了，也是应该的，是这意思吗？随便吧，随便，好。哇 ，R 标，安全。啊，压力给到了下一位。R。R 标，不会是陈哥吧？不会是你吧？R 你们太狠了！真的很紧张，你知道吗 ？R。R。你刚才玩的时候这么瓜，早赢了。你们刚才那些运气都去哪里了？不知道。真源。真源，你的第一感觉一直是对的。好恐怖，这种感觉。站起来吧。鸡皮疙瘩都起来了。随便吧。哇！是我吗？哎呀，不想接。你们就像在玩那个左轮手枪，你知道吗？看到那颗子弹轮谁？R 六个 R 还行，就随便选吧。这随便，感觉看谁都像呢。没事，相信自己的直觉。他吧。哇，又到陈哥了。陈叔叔，你这马上要到我了，这感觉吗？我感觉我刚过去。手心的汗还没干，又要冒汗了。刚刚完是最爽的，第二个就开始有点难受了。马上就到R 也越来越少了。
这是，嘿 ，R 吗？晨哥把脸都捅破了。晨哥，再见。我晨哥，很遗憾，晨哥，你将面临被淘汰的风险。从此刻开始，你就还剩下最后一次努力的机会。接下来等待着你的是一项残酷的挑战。如果你挑战成功，将继续留在竞争会员的行列中；如果挑战失败，那很遗憾，你就真的要和大家说再见了。但是我俩就是怎么都得走一个。是的。表情好严肃。来，再来！他们太快了，晨哥稳着来。稳住，好稳。抖了，慢慢抖，抖了。不行，这会掉下去。完了。在最后尾巴控一下速。你走，你这是伸起手抖的吗？你不要放弃啊，哥。哎，哇，对，可以，稳住，这里控一下，拿下去。对，可以。哦，都是第三层啊，都很接近。可以，哦。第四层了。稳住啊。慢慢来。稳住。慢慢，他在动。好。哥，慢点儿。李晨掉了，啊，他掉了，慢慢来。稳住。不会吧？稳住。完。哇！哎呦！下一个。你的笑容怎么逐渐？太开心了，我好像又好，我又好了。晨哥，这一颗了，他一颗了。别急，晨哥，这完全是考验心态。不慌，哥，稳一点。你熟练了，哥，你不慌。控一下下去，一丢丢。慢点，哥。慢，就这块容易的。倒数第二行，平衡没有？稳住。小心。哎呦，这块最容易掉，慢，就稳一下。你熟练了，哥，你不慌。最后一下，哥。哎，唐九洲胜出。哇哦！哥，这么快吗？你可以知道那个人是谁了？这么快吗？晨哥，谦让了。周深，起歌。长亭外，古道边，芳草碧连天。我是配合你们唱呢，还是？西凉山外上。接下来就让我们与十位成员之中的晨哥告别。凄凉，哥呀，哎！看昨天的我们走远了，真走啊？真走。
真的离开了。那不然呢？大勋，大勋，陈哥，记住啊，要让大家跑起来，跑起来，跑不好？跑男跑起来，跑跑男必须跑。真的，真的吗？真走了，明天不来了。走了，不来了，你看不到他了。真走了。晨哥，拜拜。哥，拜拜。拜拜。真回去啊？我有种刮刮乐的直觉。嗯，我觉得蓝队凯哥吧，因为凯哥那个突然变道让我觉得有点奇怪，有可能是做高自己的身份也有可能啊。凯哥是纯知道这哭脸在哪，所以他从来不听，瞄着哭脸就去，也有可能。你别跟我指哭脸，他的意思。虽然接下来的决定很艰难，但你们依然要选择一个成员，将他淘汰。啊！当面搞，这么狠吗？第一期直接走两个人。三、二、一，请所有人亮结果。你们真的要把老团员全部赶出去吗？你们是要取代跑男呐？把李晨弄走，再把我弄走。乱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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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生态偏乱了。新生态。教我一下，我该在这里做些什么？天哪！姚一天，你在哪里？真走啊！再见，凯哥。这次特别气，怎么弄得这么熟？没事没事，这边我会照顾到的啊，哥，放心吧。那赶紧告诉他包别送来了，一会儿再把包送这边来。哎呦！